快速降落没了，但是抢到4星。超级咸鱼，我先不捡勾引一波。哇！超级咸鱼，我来了！居然又有颗星，就是你打的小红吧？超级突击，我可不是小红那种刚毅菜人。秘技超级雪球，居然又有咸鱼，我不会要变咸鱼超人了吧？触发关键词：咸鱼超人。还在 P 里呢，别暂停呀！咸鱼超人 vs 爆炸剑超人，宿命之战开启。我来帮你一把，收你2颗星的传送费，谢谢惠顾。你就是咸鱼超人吗？来战吧！不过如此嘛。回溯，花里胡哨，回溯，超级雪球，我也有回溯。没一个能打的，现在就差你了。小熊猫，偷袭！还好巨大换岸的快，秘技我撞死你！说好的撞我，咋又咸鱼了？吃到隐身了，那就要让小熊猫知道一下世间险恶了。秘技，我冻死你！秘技我搞偷袭，居然猜到一起去了。刚毅菜熊你好，你也不赖嘛，刚毅菜鹅。拿出你的真本事吧！周年庆回来玩，居然碰到你这么有趣的对手，你也不赖，下次再战吧。